各位聽眾，真正歡喜當今我的人到底檳榔見到攏遮濟人了。特別呢，我要甲人講嘅就是我人這禮拜六甲禮拜，我人會去一陣嘅朋友，甲了去聽眾啦，去食物件去南洋為食。若是攏要知較濟消息來講，咱會使過去penanghokkien.com 嘅網頁位，或者是去 facebook.com/penanghokkien 嘅位，去 event 嘅位，我攞嚟 event 頭一個就是這禮拜六嘅是下晡6點到啲南洋為食，攏要知地址係咪㗎咧？就是會使過去嗰邊看。แล้วก็另外一個是你未來阿妹呢，攏會使過去禮拜12點，我人到啲First Avenue 頭條路正新 First Avenue 嘅 Red Box 去唱歌，食 lunch 卡唱歌，迄是12點唱啊3點鐘呢，我嗰度接落去迄邊嘅 Starbucks 去錄音。若是人愛來參加咧，人會使較咩要緊特別要記，尤其是咧 Red Box 特別過去Facebook 迄邊 RSVP， 了我個再講特別訂房間訂幾個人。希望攏會過去慢慢做啦哈，聽到這個房了拜夜時聽到是較咩過去，啊無往拜二就要訂房了。了閣有是當今接條攏要聽到嘅，就是我人到啲頂次到啲 festival 嘅位，到啲 Queens Bay Mall 嘅位落到嘅關係甲這個 Penang Festival， 了甲這個團體做拿三嘅團體吼，掉 stroke 嘅人。對中方嘅人鬥下手嘅人安怎活平常嘅生活嘅即個團體介紹人聽者，當今接落去聽掉嘅，就是頂住我人去 Queens Bay Mall 頭前 Sticks Fire Bistro 頭前會落嘅。感謝咧，個真正感謝人講咗我嘅生日啦嚇，感謝咧，希望即禮拜六還是禮拜還是哪日會見到人啦，拜拜。當然接落去聽頂住早幾日我人來。係啊，各位聽眾，歡迎嚟檳榔福建嘅節目。這個禮拜咧，我人來到檳榔嘅頭前嘅咧，紅帽海見頭前。紅帽海見頭前啦 ，Queens Bay 頭前嘅這個Sticks 入邊，我而且我來照用這個高比子嘅高比店頭前。你我哋聽，我哋訪問幾那里朋友啦嚇，嚟到咧檳榔福建節目，俾甲老王講做好心即個話題啦嚇，即個禮拜。你我諗幾那里已經聽過檳榔福建聽眾是幾歲啊？就是捌聽過檳榔福建嘅幾例嚇，是你哪里？像你講係新椒嘅啦，唔捌聽過檳榔福建嘅，當今期會曉聽哦，會曉啊！你知我網頁是啥物哦？我網頁。網頁是我 website。網頁啦，叫我網頁啦。我哋網頁是penanghokkien.com。對。然後當今我哋其實咧，我人甲人講福建檳榔福建嘅聽眾甲啦。嗰是特別嘉賓啊，特別嘉賓，特別嘉賓，攏甲啦，就是今日就是特別嘉賓啊。特別嘉賓咧，甲啦人有一個化名誒，唔是叫正名，甲啦叫化名，特別來叫正名唔會使啦，其他就做較特別特別。攏小便便啊，小便便攏係化名，小名啊，你化名係咩？小條 ，OK。Mr. Chan 有化名係係大漢，有人叫你化名。叫你精彩啦，叫 Jack 啊。Jack 啊，我即係講你化名 nickname 呀，你係咩？阿力，係咩？阿力話做咩事叫阿力？我係名阿力嘛。哦，唔是 nickname 啊，你是係咩？又叫我上笨笨啦，聽人嚟講，特別是我那是上笨笨咧，講咧就是調咧係名。成日頂幾禮拜時，有一個人講我問伊看咩名，伊講名做，伊講伊是講 Harry Potter， 我講 Harry Potter，OK， 我學你做福建嘅名，叫做磨盤。Harry 嘛磨嘛，有磨得嘛盤嘛。冇啦，得咪成隻骨膠，你咁排條。骨膠啊，是骨膠。所以OK，這個禮拜咧，我有一個特別，而且係特別嘉賓咧，就是 Mr. Chan 啦。Mr. Chan 咪做骨膠。笑，唔是，佢咪做咩阿力啊 ？OK， 阿力我要請每女看女是我人講做好心啦哦。
แล้ววันหลังกินอาจิตไหลจะเป็นสติ๊กจะเป็นโจเตอันไปเตะลุยหอนาซัมเดียวด้วยใส่กาวังไก่เสียวของนาซัมเสียไม่มีเกี่ยวนาซัมสิมาเลเซียจองฮองจองฮอง一个工会然后那是迄个人那是丢足就是中行呢就要来我人这边做物理治疗我本未晓講物理治療是 physiotherapy 然後可以做 exercise 然後伊人會行倒轉會講話แล้ว倒轉去 society第要緊社會แล้ว第要緊呢伊人就要家己會曉換衫穿衫免靠人靠人就較麻煩對แล้วรู้就รู้安怎會開始參加這個社團呢這個是較早5年前有人叫我人做這個 committee 所以我舊年接過做主席接我當然是主席啦我是主席 OK 我叫你主席咯你下面叫主席咯陳主席咁先แล้วเจนาซัม嘅陳主席咧你嚟開始嚟做นาซัม嘅主席5年前嘅時甲今仔日นาซัม有蝦米無相呢我把你做2年呢做2年較早4年是我係資做嘅你做 committee 做 committee 我做秘書OK 所以頭4年呢我是去工地演家裏頭先嘅我人較無類แล้ว頂4年呢我人地演แล้ว一度嘅類แล้ว我係了做我人嘅大規節開銷做本แล้วทัน到落來呢我人就要學社會人知我人做蝦米แล้ว當時呢我人要學伊人知安怎看來避免這狀況來發生所以你唔止近是鬥下招你掉了中方嘅人要學人談到對人哋行路安尼款嘅物件如果是要你這社團有去教人安怎避免發生避免發生呢就較好因為人使錢咗一類แล้ว家庭呢本較好無你有一個人若是掉了呢兩種兩條了伊無用แล้ว金資公開錢在這แล้วเป็น這個 NASAM 嘅網頁是唔是 nasam.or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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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เรา係寫起嘅網頁嘅因為是講當今買地緣和 NASAM 啦我聽眾人係聽到了買地緣和 NASAM 安怎會去地緣呢去到去地呢伊人會使佇頭寫一條隻寫 NASAM 邊呢แล้ว寄予我人地使了แล้ว我地址的網頁本有OK 網頁會去看你開始做這個 NASAM 嘅主席時你有想辦法第一大要做嘅物件是想辦法地雷無呢有對要地雷你安怎去想呢安怎去經解地雷呢我人就要讓人知我人做蝦米แล้ว一樣動靜心แล้ว一樣就會曉幫忙了แล้ว就要去教人講蝦米叫做 NASAM 啦對講話做蝦米แล้ว我介紹一樣事 NASAM 嘅 association 這個社團是唔是已經到啲頂到即係馬來西亞有幾久呢？16年了。แล้วอี頂到頭一個 NASAM 嘅社團去到去吉隆坡當今吉隆坡都有啦。有伊個開始人本是著屬嘅。所以這個楊小姐呢，伊就是開始安尼款，因為伊本身著屬，那有好多堆。好多啲啦，伊就做這個 charity 啦。แล้ว檳城嘅這個社團是幾時開始嘅呢？13年前。13年，呢1年啊，是檳城是唔是？當媽看人辦嗰啲燈會戲，當媽看南面辦嘅燈會戲哦，伊人辦嘅檳城是唔是第2咧？檳城是第2咧，第2間。แล้วOK，แล้ว當咪每塊人，แล้ว人個แล้ว這個坐了這邊嘅特別嘉賓呢，然後看每塊嘅畫面紅白小姐，你明未？做叫 Barrett 啦，我小飛機。英哥。我食英哥。我都是英哥啦，人講一句，你講一句啊。對。你，白嘅。咩啊？蘋果。我啲名蘋果，英哥。我名簽，你知哦？你名簽啊？有蘋果有簽啊？會使。我正 Queensbay 頭前會被龜子拖。แล้วก็จะ追，啦。哪一名？
我嘅學名叫玻璃心。哇，玻璃心，別使拍盤，人就別寫字。啊，Mr. 真呢 ？Mr. 真？我名好心，名好心啊，玻璃心好心，有。แล้วกูอาบุ้ยนี่ฮอกกันหน่อย有講啊。好表記有我呢我跟我 Delicious，好食。好食。Okay. So is that your favorite Hokkien word? What else do you know in Hokkien? Bad words. Say that again. Bad words. Oh, bad word. Go ahead and say that. We like bad words in this show. Bad words. Yes, go ahead. Say what it is. Lan Chao. Good job. Thanks. Pang Sai. Okay, just so you know, we have had topics. What we do is in Penang Hokkien. Oh no, yeah, you gotta understand this. What we do in Penang Hokkien is we talk about topics that nobody else wants to talk about. So the two words that you just said, Lan Jiao and Pang Sai, we've talked about those two topics on the show. So go check out penanghokkien.com. So yeah, thank you. And what else? What's your favorite Hokkien word? Or bad words? I don't know how to think. All right, good. Well, thank you. Go to 哈來，你名咩？何名？花名。你係咁樣玩咯。你咪去上貴子團嘛？嚇。水默默。水默默。水默默，你成日水啦。水默默是泰話，唔使上話。啊，上話。我係講上話本。你是上人嘅咩？唔是。特別你係講上話。等陣去上嗎？哦，等陣去上地去 shopping 哦。OK， แล้ว特別嚟，你嚟坐。我俾梅魯話啦，咱講到啲正實嘅話題哈。特晚即係陳主席講咗，你人是唔是festival 除掉拿衫嚟咁樣地類呢？安怎除掉伊？即係特別除 organizer 我人唔識 organizer， 還是大家手做工嘅呢喎。你知你有聽過你告訴人哋除掉？不咪陳主席有可能會知。Christine Teo 除掉啦 ，Christine Teo 是 festival organizer。呢度有掉。哦，啲南面，嚇，俾佢肯定有可能介去梅啦。你伊除掉你時咧，你幾時除掉你？即是唔是頭一年？頭一年，伊除掉我係是兩個月之前。啊，兩個月之前。了，伊梅女咧時同你講喺度笑啊。有冇？冇，我是較無詳細啲嘅。哦，伊 approach 你，伊甲你講嘅是伊甲你講係咩呢？伊無蝦米會曉介紹，伊特登叫我去 website 看我老人乜你去訂蝦米。訂八下面叫你。所以連 we found out，除咗 festival 是下邊，然後伊講讓鬥球車往地演，往比賽講比唔係嘛，所以咪可以去做到小連機。即是頭一擺啦，你頭一擺用一隻新嘅辦法嚟地類方式，新嘅方式嚟地類掉。你感覺安怎咧？你見一隻經驗感覺就安怎？啊，真係趣味。趣味啊！你是唔是都感覺到平常時地演是較濟是留直留意嘅了係，較有類嘛？แล้วกินอะไรเจสิกินพี่กันแล้วอูลุยบุ้นต่ำโปแล้วบอกก่อนเสียเจบอกพี่เราอีเราเจเลยเจเลยนะปัจจุบันลุยมาเดียวบอกจริงบุรีเนี่ยมาปัจจุบันลุยมาเดียวเตนสิอูเจตัวเตเจอูเจตัวเตเจเดียวอยากกินสิอูซิมเดียวเดียวแล้ว當時講本是國際性係咪國際性嘅國際性 festival 是對是國際性嘅對國際แล้วรู้希望ไป可能在這裡NASAM National Association for Stroke Malaysia รู้希望ไป可能在ไป介紹NASAM 嘅物件是蝦米呢？都ไป可能在關係NASAM是蝦米物件？我是ไป可能在，那是樣掉 stroke 我人回馬來亞我有備 center 有備中心可以人去吹有蝦米成日講有特別嘅條件講特別蝦米介紹用因為這中心就是伊就俾掉 stroke 掉 stroke 嘅掉 stroke 嘅樣是樣在講關係這裡了就是伊介紹個伊爸是媽是囝掉 stroke 帶人來掉朋友親戚兩種本會使來有掉 stroke 就來了你是介紹人有人上個是掉了中風了是唔知到落去去嗬掉所以可以人在
แล้วรู้ตาเรารู้ก็ว่าเป็นเลยจงซิมตาเรา安邦คุยมาหลายเสียละ北京安邦 BJ 槟榔怡保马拉加关丹沙巴哦沙巴OK ก็จะฮอกก็北京แล้วรู้講是到底你俾學人知個講嘅淡薄俾學人知關係哪三樣嘢係咩？你俾講伊人按照為了家庭人幫助咱家庭人過之類，那是你出來人，那是對中方安怎去國安怎去 tackle 之類。哦，我哋開始呢是幫助下啲人掉熟嘅，因為伊本日極先嘛，即係物件人將鬥開始頭先，แล้ว當時呢個鬥實招伊出來人，按照看嚟過伊，按照看心理，亦讓心理兩種會俾解人嘅幫助，所以我叫即係 holistic approach。holistic 咱用 holistic 嚟講，你感覺到較濟到中方嘅時嘅人嘅心情，伊會安怎會着影響到呢？按照看你影響到人嘅心情呢？哦，伊人看伊人嘅情形咯，若是嚴重嘅嗬，伊人可能要自殺咧。因為若是一個人會行會跳忽然間困咗未行哈，แล้ว忽然間個未去toilet個未去換衫，兩種本備哈，伊真係極閃嘅。แล้ว當時家庭嘅人忽然間就幫其他物件嚟講伊，所以佢哋嘅個開類，這類是跌頭開了，開交伊無治了。即係你就即個病人，那是安怎個會？你話說個伊隻掉嘅時，你安怎會用即個拿衫嚟刀卡手人過即個安尼艱苦嘅時間呢？若是伊掉熟，若是伊成個一出來，嗱啲頭3個月裏面，伊來找我人就刀卡手。不過是講伊特別知伊 stroke 是蝦米原因。若是伊腦會見到塌，แล้ว我人會包卡手伊95%，90%伊會行到對，伊會講到對。แล้ว若是伊腦見斷，我人未刀卡手。刀卡手是講互伊保持掉呢。但是呢，第一要緊不是互人知，是講若是你掉熟一刀，第2、第3、第4刀會來的。會較食力咯，較食力下一陣呢就要過了，所以有了開始就要過，日頭要過落去。所以呢，第一要緊呢就是唔係可以發生。แล้ว嗱是咱講當然講咪可以發生嘅。嗱這邊住人㗎啦，聽眾特別嘅邊㗎啦，住人不出來人，還是不朋友不掉過 stroke 嘅喲，不咯，佢嗱顯一千八。แล้วรู้人對感覺到今仔日後尾來今仔日那三即個 festival 是รู้人在講 stroke 是蝦米有對人家己有蝦米關係哦，還是人看了淡仔你電話戲啊，看了會感覺到身家並比較濟有無？絕對有。你感覺到咩？我看了時候我淡仔我甲 Mr. Chan 講，我看了時感覺到你聽到人掉 stroke 身家是外邊嘅人嘅事無甲你無關係，แล้ว當然看了伊 video 成個感覺到成個對你家己較有關係，愛咧是你家己出來人，啊無就是你家己其實冇可能會掉。แล้ว當今每人看要緊，但係人講過到底內面人講過有幾若項物件是安怎個會做你較有管嘅機會掉狀況。收婚就收婚這邊免歹勢啦。如果時間個早個，就收婚，無人收婚係 OK 好？會關，就會關。無話，咁樣即健康嚇，來。cholesterol 係人一邊人就搞食數啊，佢哋較濟是要四淡薄。會關 high blood pressure，下你第一要緊了。high blood pressure 第一要緊，伊做你會緊斷去，必要。會第一要緊就是 high blood pressure。cholesterol 加電尿。電尿本嚟 high blood pressure 是血管、電尿加不要講膽固醇啦cholesterol 啦嚇。แล้วอันจ้าน่าสิลังตองกิมกะเลยเอาไปเตียวกุยแปลงกองอันจ้าก็เกี่ยวลังจูเขาไม่มีเกียร์แล้วก็จูลังเตียวจงห้องกี่หวยกับเจียวนี่
要常常去 check 伊 cholesterol、high blood pressure，甲伊治疗。若是其實行無，伊是無問題。個另外一個呢，就是要運動。哦，不運動，最主要係運動。冇咩啦，運動，較濟人是有咩少年家較濟啥物啊？做工咧啊。所以第一要緊不是運動，因為伊即個物件來了，你人唔知。若是你人無去 check， 你人唔知。然後真正一人認為是講老人家會發生嘅無影嘅，囡仔15歲就會發生了嘅。啷知哦？啷知哦？19歲啷知哦？唔知哦？嗱，即發生了就幾死人了。伊唔是那個病呢，若是你胃病你醫了你無了，若是掉縮下一落去就搞掂了。所以若是當少年20歲掉嗬，佢70歲加拜拜嗬，佢50年。哦，麻煩拖嗬。拖50年咯，你拖50年就是每日就呢一點。所以我哋睇重點就是講俾學人知，唔通掉縮。未掉到成牙鼻病呢？佢鼻病就是俾身體健康去 check， 常常去 check。我看你硬白笑，硬白是你是唔是聽我講學嘅話，人講鼻病啊，係咪實在好做啊？有好做啦，冇。特別咧，那時你嚟邊咧學嘅.com 咧，對澳洲只字人哋可能話啦嚇，然後我現在有幾人邊咧學嘅人，邊咧嘅人特別澳啊，邊咧學嘅人話，咁邊咧報料掉人嘅邊咧學嘅人嘅傳統。Actually，你講啦，但係話不聽冇咩明。冇問題。哎，怎麼硬白叫咩啊？你咪就硬白叫。英國比較緊，先我只係邊啲學嘅聽講，你係自己聽話邊啲學嘅做差唔多5年啊，5年較嘅啊，5年我自己開始成做嘅時呢，我是10句9句滿參阿毛嘅，你哪講哪句咧，就個逼我自己講下就學緊話。然後講下就學緊話咧，那是有上課那是咁樣用阿毛話講嘅呢，那是有學緊字嚟講咧，就用學緊字。anh可能你不早聽過啦，就搞啦，出去你世界你阿公阿媽講嚟講都厲害哦。看台灣戲，去睇台灣戲哦。要緊治療真正要緊。治療真正要緊。你那是有掉治療咧，人特別 control。但係被 control 袂使背啦，你會發生嘅。治療㗎，你講治療點啊？治療加血管加 cholesterol。因為這3年你掉了不唔知，安尼款所以你往叫伊叫 silent killer。แล้วแต่ว่า每到對人這邊嘅特別嘅變啦嚇，拍攝特別嘅變嘅啦。我每到安裝人見下嚟到 festival 呢，嚟到講成你哋玩，你什麼mango 冇搶 mango。我是看到festival 嘅fan page ทำ Twitter。แล้วหลายคนหลายบ้านหลังโลกันแล้วมันสิ Twitter ขามาอ๋อ Twitter ขาเดี๋ยวลองกันแล้วจู่ๆ Twitter หลัง Twitter ขากันแล้วเจ็บวุ้นเหรอTwitter รู้เลยรู้อันจ้าเลยจู่ๆทัวร์อะไรบัดเดียว Jason เนี่ยบัดเดียว Jason อ๋อสิแล้วจะ跳舞學跳舞嘅。อ๋อโอเคแล้วรู้นี่Twitter 我逼以來，你路人安怎會知到？英哥，好似跌得條條了係標誌本有做 organizer。你是蘋果？蘋果，我係支橋下來嘅。你逼以來，你是姊妹嚟嚇？哦，即係英哥做姊了，蘋果做姊妹，阿咪做小妹。我是小妹，對。你個叫用 Twitter？冇用 Twitter。OK 啦，你用 Twitter 啦嗬，你用 Twitter，嚟，你是玻璃心，我咪你感覺到用人我看你是不是少年家嘅啦？我反正佢就是少年家，明顯啦嗬，我咧，少年家用 Twitter，你感覺到用 Twitter แล้ว嚟參加這 festival แล้ว嚟DN和拿衫咧，你感覺到安怎？今日真歡喜，有這機會來DN。你感覺到有蝦米無相呢？你感覺到成個無相用人嘅少年家用嘅現代嘅物件來嘅人DN有蝦米無相呢？加歡喜，加會參加，加老一輩人，加就係講佢哋感覺。搞咯，講。你怪是玻璃心，嚟硬白你。你感覺到有人較少年一代人
用这个 Twitter 来地类有虾米特别感觉呢？我感覺人嘅感覺加隨行，你若是用 Twitter 去做比較會加酷啦。哦，較酷對咯！我近先開始變咧學見到 com 嘅時呢，我就是講要去叫人你叫啲上海叫你少年家啊，你少年家嚟去學變咧學見啊，冇人愛啊，แล้ว我人去安怎做變咧學見較酷咧。我是用 podcast 嚟做，你用 podcast 嚟做，แล้วก็แล้ว聽眾聽到嘅人，ก็แล้ว會是會曉去 internet 嘅人，ก็曉聽到哦。你用聽到แล้ว一個傳一個，แล้ว我人講嘅話題，ก็แล้ว先說講唔唔咁講嘛，แล้วก็แล้ว人感覺到會好講咯。แล้ว我感覺到個這個 festival 有淡薄有上係方面上啦。แล้ว你有用 Twitter 嚟拍廣告 festival 呢？有本。你介紹到幾人哦？應該是未歹嘛，這個你話出來。Tamako 有這人就講，你 auction 嘅時嚇 auction 嘅時個俾佢白藥好。有路人呢？路人做用 Twitter 嚟，你名嚟，免拍攝嚇。你有花名 nickname，朋友特別開始叫你咩 nickname 嘅呢？Gardenia roti。哦，來，好，咩玩意哦 ？Gardenia 啦，Gardenia roti 啊，Gardenia roti 真女嘅，是唔是？แล้วมันตอนกูเลี้ยง Gardenia roti สิแล้ว哇，攞個曬，呢個大家知係。攞個曬，แล้ว你用 Twitter 有？แล้ว你是按照用 Twitter 嚟聽到這裡？你按照參加呢？做 blissful 做緊。得咯 blissful 我係 OK， 你講我聽按照 blissful 有個 festival 按照有關係呢？No， Jason 來我哋公司開會是要講起要做一個 festival charity，and then 讓到講贊助好，แล้ว你感覺到少年一輩用 Twitter 來介紹這 festival 跟那什有感覺到係咪不相嘅呢？甲平常時嘅地演嘅辦法，用 Twitter 嚟地演有蝦米無相呢？你是唔是頭一擺參加嗰時是用這 Twitter technology 嚟地演呢？是唔是？No，but anyway 這是頭一擺嚟。頭一擺嚟啦。你感覺有特別咯呢？我做講特別咧。特別是你 join 嘅時候，特別攞做這charity event 咯。讓特日本有做這charity event，比我 join 這公司我試過。哦，所以你話你個嚟參加啦。你感覺到咧看這地演嘅時，啲人開始開始少年了喎。冇定掉啦。冇定掉，這裡咧，這 festival 咧。是個冇少年嘅咯。較少年嘅哦，對。แล้ว OK， 來個好聽講好。哦 ，OK。แล้ว你拿什有 Facebook 有 page 哦？有啊，Facebook 有啦。Facebook 我冇清楚哦。maybe 有 Facebook 啦。希望有啦，你叫希望。哦，希望即網頁有啦。網頁有。maybe 有可能會使有做這 Facebook 嘅 page 互人們啊，咧接不去，因為 Facebook 有上個 Twitter 那款嘛，一人接一人嚇。我係朋友啊，就幾廿個 follower，我去寫一啊，幾廿人聽到，了時聽到啊來正會知關係哪三咯。但是你有 Facebook 啦，人 at 伊到底你伊人家己 Facebook 裏面呢，讓 Facebook 嘅朋友個咧看到哪三嘅 page 咯。咧有可能會學人較濟 information 嘅啦。Facebook 呢些每日呢，至少人家都叫人加咯。好啦，你如果後面物件要補充，咱無講，但我無問到你關係即哪三物件呢？咱物件要補充哦。係人地址哦。我哋地址是9號 Jesselton Crescent near 我這裡青年公園那邊嘅 Youth Park 那邊嘅嚇。有時講有興趣你攞去邊看嘢，看咧就較會了解較濟。แล้วดูแล้วว่าลังเตลุยแล้วก็有蝦米物件我ลัง會幫助哪三樣呢？攏會使鬥下手，佢喺邊看了，有時人有蝦米手藝，攏種物件攏會使鬥下手嘅。แล้ว解樣按照款做咯。
你如下邊有一個上加有一個 director 嚟教人安怎鬥卡手，下邊人啦，所以你有欠用卡手本啊，你唔是個嚟欠用類。欠卡手嘅，แล้วว่า下邊電話是229ของกอของร้อยสัพพะยังกี่หมื่น即係bằng一มู่เหรอบ างยับปุ่นอูค่ะ229ของกอของ啦。แล้วดูน่ะสิก้องเข้มอย่างลุยน่ะสิดูโบลุยชุดลุยตัวใส่ชุดละแล้วลุยใส่ขี้จีอุละชุดละเดี๋ยวเก่าก้องแล้วดูก่อนไม่มีแกปอเชียงก็ไปก้องจะไปก้องเลย今時都能各位特別嘉賓啦，我講一個即個珍珠舌啦 ，Mrs. Chan 啦，Mrs. Chan 叫咩啊？Miss Sim 啊，有何事對？何事啦？何事嘅邊啊？就是玻璃心啦，玻璃心嘅邊啊是唔使講啫，難吃好食，好食啊好食！誒，你特別冇味道咯個，你成個走去頭尾頭邊，你明未？你明未？你明落學生啦？你咪攞學生，你安怎會參這個 festival 你知道？對伊來哦，and then 我對家姐。哦，對家姐 ，Christine 喂。哦，係。哦，你是 festival 嘅主持人係？我哋未走以前咧，我未問看你安怎會去想到，會去 approach， 會去找哪三嚟做嚟 benefit from 呢個 festival 呢？頭往是有 nominee 成咯，往經有幾個non-profit charity 出來咯。然後往這度來 discuss， แล้ว有幾個人學 suggestion 了，各位 nominee 哪三 because stroke 當今到 Malaysia 是 third largest killer。大人們會掉嘅咯，所以咧冇人 aware of stroke 嚟，讓成個老人家會掉。Actually 是大人們會掉，所以我 I create awareness that stroke 是一件危險物件嚟，但係未使 give up because after stroke 如果是有 life 過嘅。哦，對。你是今年是唔是頭一擺呢？今年我頭一擺，去年我做 volunteer。哦 ，OK，好，就感謝啦，嚟講講你名咩？慧敏啊，แล้วรู้น่ะสิnormally น่ะสิไปเลยรู้ว่าสิ every year 做ตอนนี้做group 冇上嘅是唔是？non-profit group non-sponsor group 冇上嘅啦。舊年我是concern worldwide 是一個 global 嘅 charity 啊，แล้ว今年我是去 local 嘅。OK，對。好，感謝啊！不要緊。แล้ว各位聽眾感謝你哋嚟邊咧學見聽這特別嘅節目，我當然到啲邊咧Queens Bay 頭前嘅位甲真係濟人講關係拿三甲關係 festival 嘅，那下禮拜再來再見，感謝，拜拜，講拜拜。Thank you。來報告者，我哋當設立飛航，我哋當今festival 嘅巴魯加。報告看樣後尾是地攤，一共地攤7680塊，發超兩禮拜裏面地就7680塊。感謝。各位聽眾，我是真正希望你人若是會在調做會到，會攤地類和哪三嘅咧，都過去哪三嘅網頁。nasam.org nasam 是 nasam.org 佢嘅名地類了其實咧我俾個人講樣是後尾是講講淡仔地攤貴咧，其實樣是地攤扣較濟個後尾隨了嘅是7750塊咧希望大家會盡你嘅基本分去地攤部類來支持這個團體。感謝各位聽眾收聽，咱下個禮拜再來再見，拜拜。